真的不知道。沈云平常从来不让我过问他的事情。哦，你呀，你不会不知道，你李可欣是个精明的人呐、啊。你嫁到沈家来，不就是图他的财产吗？你不可能不知道。唐先生，车已经准备好了。哦，那个车夫怎么样了？那个车夫正在花园里干活呢，只要你往门口一站，他就会过来。你去关照下边，中午我不回来吃饭。哎，刚才我问你的事儿，你好好想一想啊。听见了没有，我的好太太？听见了。我习惯，我习惯了伺候别人，让别人伺候我，好不自在。我今天就是要让别人来伺候你，你要习惯，今后才可以当上沈家花园的主人呢、啊。哎，不要用勺子喝咖啡啊。不要大口的喝，哎，真麻烦，我天生就是个粗人。我就喜欢你这个样子，我一定要你当上沈家花园的女主人。哎呀，哈哈哈哈，哎，这不是沈源老弟吗？好久不见了。哎，这位小姐是啊 ，Miss 沈，是刚从苏州来的，这位是唐先生。要是没事的话。